忘恩背义。无为通大，朋友是好心甲收留，互伊带入来厝内，结果因为口角，竟然拿菜刀甲朋友刣死，开始来走路，到当时逃亡20外天。警方过滤到正清机的监视器，总算甲逮捕归案。刣死好朋友逃走真侪天，共款互掠到，行凶地点就伫遮。台南新德区这间人家厝有封锁线，顶个月20有民众报案讲厝主姓假的查甫人已经几啊天无看到啊，警方一个上门发现讲已经死几啊天啊。伊甚至有啊开起来看拢袂叮当啊，伊足侪敢无来食饭，我感觉奇怪啊。厝边讲，这个厝主平常时拢会出外去食饭。李长嘛讲，1月29，伊有去领老人物资，要过2月7有几啊天阁无出现。这个厝边去报警了，警方伫2月11捌上门去关心，当时这个厝主要好好，要过后来又阁几啊天无出现。20个时，厝边阁报警，入去厝内一个看，发现讲厝主已经死几啊天啊。哦，迄个嫌犯错到了后，一个死者甲收留伫遮住的。警方初步调查，厝主好心收留这个姓陈的查甫人，案发后伊行踪不明，认讲伊有真大的嫌疑。陈姓犯嫌疑似与死者发生言语冲突，在吸食强力胶后，持菜刀朝死者头部猛砍数刀后逃逸。姓陈的查甫人走10外天了，最后伊往互掠到。这个凶嫌是因为啉酒赛车，互掠去关，1月才出狱，无所在通住。厝主好心甲收留，想不到伊甲刣9刀了后逃走。警方是过滤规清机的监视器，总算掠到凶嫌，嘛互死者会当安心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